欢迎回到我们的每周三六零啊，今天就由我来为大家回顾一下上个星期车坛发生了什么大小事。那么在影片开始之前呢，就请大家先帮我们按赞、订阅、分享一下啦。第一则新闻，全新一代的 E-Class 正式进军马来西亚市场，拥有两个动力配置可以选择。虽然在国外已经发布了一段时间了，不过最近呢，这个全新一代的 Mercedes E-Class 刚刚才登陆我国市场。不过呢，这一次因为它是采用 CKD 的方式呢，所以它的价格非常的有竞争力。值得一提的是，目前我国 CKD 的这个 Mercedes-Benz 车款呢，都是在这个 DRB Hycon 的Bergan工厂所生产，包括了这个 A Class 啊、C Class 啊、E Class 啊、S Class， 甚至是 EQS 等等的车型，都是在那个工厂所生产的。而也因为是 CKD 的关系，这一次这个 E Class 它的竞争力非常的强。首先呢，在马来西亚的 E-Class 有两个动力配置可以选择，分别是 2.0 公升的涡轮增压引擎，还有这个 2.0 公升的涡轮增压引擎，加上这个插电式混合动力系统的电机。首先 E200 就是采用这个 2.0 的涡轮增压引擎啊，那么它的最大马力表现是204 HP， 峰值扭力表现320 Nm， 然后它还配备一个48V 的轻度混合动力系统，主要呢就是帮助这个车辆节能减碳啊。然后接下来呢就是这个 E350E 采用 2.0 公升的涡轮增压引擎，加上插电式混合动力系统，它的综合最大马力达到了313 HP， 峰值扭力表现了550 Nm。 然后因为它配备了大电池组的关系，所以它可以实现纯电续航，它的纯电续航大概在100公里左右，也就是讲呢，一般的日常驾驶的话，基本上你是不会用到汽油的，它就是一辆电动车。而除此之外呢，它也是 Mercedes-Benz 马来西亚的第一款支援低气压驾驶 PHEV 车款。那么在价格的部分呢，这个全新的 E-Class 呢，价格从355,888令吉起跳。那么各位有兴趣的话，就可以去那个展示厅看车了。可以告诉大家是，这次 E-Class 会有一点惊喜，因为它的触屏主机可以给你玩 Angry Bird。第二则新闻就是 Honda Civic FL 的小改款车型哦，登陆日本，添加 RX 车型，还有六速手排可以选择。那么在这边要跟大家讲呢，这个 Honda Civic 这个第十一代车型呢，首代的车型它的代号叫做 FE， 而这个先辈的车型叫做 FL。而在日本市场呢，他们只贩售这个先辈车型，所以我们刚才会讲 FL。而这一次呢，小改款车型刚刚登陆了这个日本市场，除了我们熟悉的这个 2.0 公升的 iMMD 混合动力引擎之外，这一次日本呢，他们还提供了一个很特别的车型，就是 RS。你可能会讲啊，就是 RS 本地也有，这么在日本就是很特别嘞。不过日本的 RS 呢真的是很不一样。首先官方表示呢，这个 FL 的 RS 版本呢，他们针对这个悬吊跟刹车系统进行了加强，也就是讲它的悬吊会更为运动化，然后刹车系统也更强。然后它的引擎部分呢，采用的是 1.5 公升的 VTEC Turbo Engine， 不过它的马力表现跟马来西亚的这个 FE 就不一样了，它的最大马力表现达到了 200 HP， 峰值扭力表现 260 Nm。 然后最重要的是呢，它配备了六速的手排变速箱，基本上呢，这样子的设定呢，跟北美版本的 Honda Civic Si 是一模一样的。原厂就表示呢，他们希望把这一个动力更强、运动表现更好的 Civic 带给日本的消费者啦。所以呢，就是他们就很好彩咯，就有这个六速手排变速箱。不过呢，其实这个 Honda Civic FL 在日本一直都有这个 1.5 Turbo 加六速手排变速箱的选项啦，不过它的马力表现就是跟我们的 Honda FE 一样。那么除此之外呢，如果你想要买到这款车的话，你也可以通过入口汽车贸易商买到啦，因为 Honda 马来西亚是不引进这款车型的。 Honda 马来西亚提供的只有这一个 Honda Civic FE， 也就是首代的车型，有 1.5 公升的 VTEC Turbo Engine 跟这个 2.0 公升的 iMMD Engine 作为选择。我相信会有人问啊，为什么就是 Honda 马来西亚或者是 Honda 不在东南亚引进这个先辈的 Civic 呢？就是上一代的车型呢，在泰国方面是有引进的，可是从量产到停产呢，他们只卖了几千台而已，销量并不是很高。然后参考首代版本的 Civic 呢，一个月就可以卖1000多台，所以这个就是一个典型的 customer 一直讲要，可是官方引进之后没有人要买的最好案例啦。所以我们相信这个 Honda Civic FL 呢，官方是不会引进的，所以要买的话就买这款车咯。第三则新闻就是吉利酷睿那个改款车型呢，在菲律宾开放预定更换全新的引擎。吉利酷睿这款车大家好都很熟悉，其实它就是这个 Proton S50 的双胞胎兄弟车型啦。那么它在国际市场的名字叫做酷睿。那么最近呢，菲律宾的吉利呢就公布了这个吉利酷睿改款车型呢会在菲律宾开放预定啊。其实这个就是我们在中国看到的这个缤越酷啦。那么这款车对比 S50 呢，其实它的整体的车身尺码都还是差不多，但是它针对的外观内装设计进行一个很大的改进。
首先它的外观设计部分呢，它变得更为接近，更加运动化，然后也很锐利。对比起现在的 S50 呢，现在 S50 看起来有点斯文，但是新款的这个冰月酷或者是酷睿啊，它就真的是运动感十足，很锐利，你看了一定会喜欢。当然它的内装设计部分呢，也是采用了当时时下流行的双联冰设计啦，不过又暂时不知道呢这个菲律宾版本会不会有 Android Auto 跟 Apple CarPlay。 然后当然它也是有这个64色氛围灯的设计，还有电子排挡杆。然后整体的设计风格呢，我是觉得都比较适合年轻人啊。但是最大的不同之处就是呢，目前我国的这个 S50 呢，采用是 1.5 公升三缸的涡轮增压引擎，可是呢在这个菲律宾版本呢，他们就确认更换了全新的 1.5 公升四缸涡轮增压引擎，一样是配备七速的双离合器变速箱。它的最大马力表现是174 PS， 峰值扭力表现255 Nm。 这边要讲一下，如果马力的部分呢，还是马来西亚版本略高一点，因为马来西亚版本是177 PS， 然后峰值扭力表现一样是255 Nm。 至于对比起中国版本呢，它的马力退步的更严重，因为中国版本的最大马力表现是181 PS， 然后峰值扭力表现290 Nm。 这样的对比一下，其实菲律宾版本的这个引擎算是有点严格啦，不过我相信很多人还是会纠结在三缸跟四缸。我只可以讲这个东西你自己开心咯，如果你选择三缸的话，你自己去体验一下，你觉得你可以接受就买，不能接受的话也没有办法啦。但是我可以跟你讲啊，就算是三缸的 S50 都好呢，它的动力表现在目前同价位的车款里面呢，它还是数一数二的啦。只是我觉得这个外观设计的部分真的需要更新一下啦，希望 Proton 可以早点更新，然后这个消费者才会更有这个动力去买这个新款的 S50 啦。第四则新闻， Honda 在泰国方面正式公布了小改款的 Honda HR-V 只有一个引擎选项。那么 Honda HR-V 啊，其实是 Honda 在全世界市场呢最好卖的车款之一啦，包括像是马来西亚，包括像是泰国，或者是欧洲，或者是北美，甚至是台湾，其实它的销售成绩都还算 OK。 然后呢最近呢，这个泰国市场呢就跟日本一样呢，就公布了这个小改款的车型。其实小改款的 Honda HR-V 呢，在外观设计的部分呢并没有太大的改动，最主要的就是前面的那个水箱护罩跟那个头灯组的连接有一点点改进。除此之外呢，官方主要的是更改它这个隔音啊，还有它的悬吊设定等等，还有它的实用性，这个最重要，因为 Honda 的车款一直来都主打实用性嘛。虽然讲新一代的 Honda HR-V 呢，它采用了这个 Coupe SUV 的设计风格，可实际上它的空间表现对比同级对手呢，它还是有它的优势在的，所以这一点真的是要给赞一下。不过在泰国市场呢，这个 Honda HR-V 只有一个引擎选项，就是 1.5 公升的 iMND 混合动力引擎，它的最大马力表现是 131 PS， 峰值扭力表现 253 Nm。但是呢它的油耗表现可以达到 25.7 km/L， 是真的很省油。这主要是因为泰国的市场油贵啦，所以加上这个泰国政府有推动这个混合动力的免税政策，因此 Honda 在当地只推行这一个混合动力的车款。其实在澳洲市场呢，他们最近也是刚刚公布了的 Honda HR-V 的小改款，同样的也是只有混合动力引擎可以选项。至于在马来西亚市场呢，据悉啦这款车不会在今年里面发布，可是呢有一个冷知识要告诉大家，就是 Honda HR-V 在马来西亚是拥有全世界市场范围内呢最多引擎选项的国家。因为我们有这个 1.5 公升的自然进气，有 1.5 公升的涡轮增压引擎，还有 1.5 公升的混合动力引擎，所以基本上就是你要买到什么引擎呢，在马来西亚都买得到啦。不过这个小改款车型我觉得还是蛮值得期待一下，不过是要明年的事情了啦。最后一则新闻就是 JD Power 的调查，其实大部分的消费者对于所谓的高科技功能并不感兴趣。那么我相信大家最近呢看到这个新车应该都会眼花缭乱啊，就是很多高科技功能啊，什么很大的萤幕啊，有冰箱啊，有 sofa 啊，有按摩椅，或者是那个触屏主机里面有很多功能啊。可是你喜欢这样子的功能吗？最近呢，知名的调查机构 JD Power 呢，就在这个北美市场进行一个很大规模的调查。他们发现呢，其实大部分的消费者对于这些功能并不感冒。其实最主要就是有两批消费者，一批是刚刚拿到驾照的年轻人，一批是年纪比较大的老人家。他们对于这些眼花缭乱的功能完全是不感兴趣，而且对于他们来讲呢，车子呢就是 Point A 到 Point B 的工具。所以他们主要的还是看重这个车辆的动力表现、操控表现，还有这个安全系数。至于像是在车内玩 Steam， 在车内看 Netflix， 在车内看 TikTok 等等的功能，其实对他们俩并不是那么重要的。我相信讲到这边呢，可能会有一些读者认为呢，就是美国人没有办法接受新科技，或者是 boycott 这个中国车。可是实际上呢，沙发、彩电、大冰箱呢，这个概念呢是从这个欧美车系来的，像是这个奥迪，像是 Mercedes-Benz， 或者像是 Porsche 这样的品牌，其实他们本身就已经有这种功能，甚至连 Lexus 在上一代的 LM 350上面呢就已经有大彩电，所以其实这些东西
西并不是中国车的专利，而且这一个调查主要是在北美市场，所以北美市场没有中国品牌嘛，所以他们针对的是那些欧美品牌，并不是中国品牌。这个调查呢，大家看看就好，然后你有什么看法的话，也可以在影片的下面留言给我们知道啦。好啦，以上就是我们这期每周三六零的内容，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啊，记得帮我们按赞订阅，然后分享一下啦，然后我是艾文，我们下一次的节目再见啦，拜拜。